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故事是《地球之舞》。想象自己高高的站在宽广的太空里，张开双臂，慢慢摆动。想象自己比树还高，比山还高。头伸进了天空，变得好高好大，没有人能看见全部的你。想象自己在太空里舞蹈，身影比月亮还大。你旋转着，一块颜色鲜艳的拼花布包裹着你，湛蓝的大海，墨绿的森林，金沙起伏的沙漠，你踮起脚尖，优雅轻盈地旋转着，连一丁点儿沙粒都扬不起。你宽广而高大，你的声音是冰山崩裂的豪迈嘶吼，是瀑布的激流。你的耳语是芦苇间的喃喃微风，是轻抚沙滩的细浪。你动动肩膀，群山跟着你震动、颤抖。你甩甩头发。风中细草在你的脸上搔痒，你身上有一条条的道路和桥梁，点缀着一座座的农场和工厂。登上你的高山，沿着你的河流，车辆和船只带着人们从一地到另一地。到你身上所有的地方，你是蟋蟀跳高、兔子跳远、孩子奔跑的地方。想象他们随着你一起跳着、舞着。你是人们相聚、谈笑和开怀吟唱的地方。想象自己听见了所有的声音，它陪着你旋转。你把脸转向太阳，城市苏醒了，在晨光里打哈欠。你身后是漆黑的城市，它打开灯，进入了梦乡。你旋转着。将白天与黑夜带给每一个唤你为家的人。你旋转着，也绕着太阳舞蹈着，带来了夏天，也带来了冬天。那时，雪花纷落，覆盖了你。人们在你雪白的原野上留下浅浅的脚印。你是人们安歇的所在，是人们最熟悉的地方。你比每个人年长，然后每一天新的生命在你身上成长，婴儿诞生，花儿开放。你是蚂蚁和蟋蟀，鱼和蜻蜓，玫瑰和红杉木的家。在你庇荫下的人们，也许永远不会相见，但他们共享一件事：你是他们的家。缓缓地舞着，轻柔地转着，在太空里。承载着他们，愿他们听见你的细语，感受你的力量，
于他们脚下，并珍惜你，因为你是家，你是珍贵的地球。亲爱的大朋友们、小朋友们，故事讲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充满绿美的诗文，搭配上富有想象力的插画，让我们瞬间化身为地球，在宇宙中漫舞，豪迈大气，共同赞颂了我们了不起的家，珍贵的地球。小朋友们，我们一定要好好呵护、珍惜我们的地球啊！